楚人崇拜凤凰，传说中的凤凰常常被描绘成在水中沐浴翩翩起舞的柔美形象。水面上的神鸟组合出充满南方色彩的想象。凤凰是楚人早期崇拜的图腾，在龙头占据主流的周籍里，凤头显得与众不同。凤头龙舟，这种被拼接创造出来的形象，是当地人最具辨识度的风俗个性。